大家好，我是168的翁总编。今天跟大家报告两件事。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关于我们168网站故障的事情呢，网友议论纷纷呢。我答应了礼拜天要跟大家说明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礼拜六的时候出版的168周报呢，我觉得趁这个机会向大家介绍一下。很多朋友没有看过168周报，那168周报是在双北。也就是台北市跟新北市发行的一个报纸，也是我们中华民国台湾唯一的一份股票报纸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网站当掉的事情。事情发生在2月24号，那网站当掉的时候呢，是我们副总编辑通报我的，然后我就立刻去测试了以后，果然当掉。所以我就跟这个我们的工程师呢就联系了，好，请我们工程师去看，好，那我还问他是不是因为我们主机太老旧了，然后我们工程师说看起来是资料库挂了，啊，他要去机房亲自看一下，惨了，资料库机器开不起来，看起来硬体有问题。那当时我的立刻解决的方案呢，就是在第二天呢都还没修好，所以呢我们就把网址导向到脸书去。那当然就是在第二天我们立刻开辟了脸书，我们一直没有开辟168理财网的脸书啊，因为我们有自己的网站，不需要脸书，这个时候就需要脸书了，赶快做紧急救援，好。可是导向脸书以后，发现市场新闻跟网友聚会的网址没有过去，所以一直提醒工程师，然后还问他我们的主机坏的事情有没有解决方案，好，然后还去问了工程师说，可不可以用别的主机，好，别的主机来代替，然后呢，我们平宽呢的公司还打电话来催账了，好，可是我们主机坏了，事实上我们那个时候已经不是频宽问题了，好，那网址指向 FB 失效，好，这个是3月6号礼拜五发生的，好，那因为我们主机也坏了，所以机房的网络就把它停掉，所以 DNS 指向也停了。那怎么办呢？所以说我们就要回到网址的 DNS 那边重新去连线啊。那事实上今天礼拜天呢，我已经试过，我们连线是正常的。好了，唠唠叨叨讲这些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我们还在修。好，你看一直到什么时候？到昨天。那这个是3月6号礼拜五，3月6号礼拜五的时候，我们还在处理，主要是我们还查不出原因来。好，那主机并不是手提电脑背了就可以走啊。我问过，那我们可不可以把我们的硬碟好把它拆出来呢？去到别的地方去？那我也听不懂，工程师说我们是什么四组磁碟阵列什么的，那个是拆不动的哈。所以说我们只能进场修，进场修要先查修到真正的原因。毕竟168是一个大网站，而且这个大网站是18年前架设的。我架设这个168这个大网站以来，也就10年前我们更换过一次主机。那我们10年前更换的主机，跟我们同时间更换主机的厂商，同样使用者在哪里？然后是不是有同样型号的机器？这个都不像我们现在背一个手提电脑这么简单的啊。所以为什么要赶快转到 FB 转到脸书去？就是这个原因。那我先跟大家说明这么一个原因啊，跟结果。那当然我也很急啊，我也很心痛啊。但是你也大家也晓得，本总编辑翁总编是不会把不会把自己的这些事情拿出来说的啊。要不是网友以为我不救了，那这是一个误会啊，所以我才特别说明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本期的168周报。
第466期的168周报。168周报呢，过去我也没有介绍，这次我特别介绍一下。我觉得我必须要把国旗放在我的报纸上，因为在 7-Eleven 的报价上面没有一家报纸会放国旗，那我觉得我要把我的国旗放在报纸上。同时我也不仇视大陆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跟我们的邻居或我们的亲戚，也就是大陆呢，保持友善关系，所以我把我的政治立场就放在报纸上了啊。那同样的，把我们重要的专栏也告诉大家了。好，大家看一下我们的重要专栏。那头版下方呢，这个是我去拜访的一个新北玉佛寺，这个玉佛寺非常特别，它这个玉佛9000公斤重，9000公斤重，啊，非常特别，啊，这是我亲自去拜访的，每张照片都是我拍的，啊，二版头条呢，我放张宇明老师的稿子，张宇明老师在礼拜五截稿前还告诉我，封关前只有他一个人，好，全市场只有他一个人是放空的。不过我们其他专栏不晓得有没有意见哈？我记得其他专栏也有，但是不是在封关前就不知道了。其他专栏，因为我们的专栏很奇妙，只要是有的老师在电视上好，本来不准，可是呢，自从到168周报来写专栏以后，几乎个个都变很准了。那可能是因为他写了专栏了以后，因为撰写东西是一个理性思维，可是在电视上的演出是情绪性的，是感性的，所以是不是因为他有理性思维撰写专栏了之后呢，他的思维不一样了，所以我们在过去几十个老师写专栏的经验来说，只要一写专栏以后，每一个都变很准了哈。二版就把这个台积电、鸿海、大立光啊，它的营收的部分都报道了。三版国际新闻，四版张志成老师的这个稿子是我亲自下标题的啊。每个礼拜几乎张志成老师的稿子都是最早到的，然后都是我亲自下标题的。那五版呢，只要少了哪一篇呢，平常都会被读者好追问好。其实我觉得六版这个这个才是真正老手要的。我们有时候六版有一段时间呢，六版没有登出这个表格，结果就会被读者打电话来追问啊，因为卖出几个星期转买进，这个非常重要啊，这是非常重要的资讯。第一个是连卖25周转买进，第二个连卖16周转买进，连卖15周、12周、11周，但是这当然是很重要的表格。这个老手才知道重要的在哪里。这三大法人，这个大家一定知道。廖路明老师的稿子在电视上说的非常精彩，可是你要看细节的时候，你不来168周报看，还不知道廖老师他的细节的部分是什么，你一定要来看啊。这是1周的新闻集锦。谢一文老师的稿子，他的特别之处就是每一个字都不靠助理，一定自己写稿，所以他是直接写在 LINE 上面发给我的啊。那当然都写得很好啊，他也从来没有缺席过，是全勤啊。那还好是全勤，因为我们每一个专栏都会有粉丝群啊，每一个专栏都少不了。这个是第12版，是我亲自去拍的啊。
因为我过去这一个礼拜有2度经过北门的时候，觉得很奇怪，我就下来看那个施工区，结果一看，哦，原来是台铁，哦，原来是台铁在日据时代的大楼，后来才知道，哦，还不是日据时代，最远可以追溯到清朝刘铭传的时代。那我又看了一下啦，它的施工期间到3月18号，可是看里面的工程，3月18号能完工吗？我就去追了资料，哦，原来在日据时代的图片也被我找到了，就这个，好，好，大家看这个牛车的时代有没有？啊，比较清楚了一点，哦，清楚了，清楚了，还牛车拖车的时代，人力车的时代，啊，这这个台铁一年卖1000万个便当。那有一些图片是我拍的啦，后来我就发现博物馆里面的资料更好，我就把它拿来用了啊。王兆力老师的稿子，尤其是王兆力老师，在最近几期，我特别把他稿子里面重要的表格还放了头版。来，这个大图是副总编辑提供的，他在生产期间没有给这个大图的时候啊，我每个礼拜都要被读者追啊，他非要这个大图不可，因为这个大图可以让读者在家里拿一把尺、一支笔就可以画线，可以追出我们的未来趋势。没有这个大图，主力是没有办法做的啊，这是168周报重要的地方。来，连续买超多个星期，这表格非要不可。这是连续买超多日，我们看。连续买超多日最厉害的是连续买超到45天 ETF， 连续买超45天、30几天、20几天，好，那股票就开始了，好，也有一些连续买超。陈文祥老师的稿子，他来的时候呢有影片，那个影片呢没有办法在报纸上出现，除非是哈利波特，所以呢，我进去自己抓图，好，给大家。好，这个是手印哦，这是手印，药师佛的手印。好，天王巨星谭老师呢，他已经在大陆定居了，所以他每一期固定给我们2000字的大陆 A 股。好，然后禅心老师，好，他的造生机，还有帅过头这一篇呢，我把它登出来以后，还被帅过头骂了一顿，说。他的稿子给我，为什么我不帮他改稿啊？我说我忙得鸡飞狗跳，怎么改稿？20版呢，平常是我自己编的，这一期呢我非常忙，没有编，就交给编辑来做。我以为我编的总比编辑好，结果这一期编辑来编了以后，我才发现他编的比我好。好，谢谢大家。以上呢就是我要介绍的2件事，一个就是168网站的故障，好，我们还在维修中。第二个就是本期的168周报，谢谢大家。